我是一位农民，我小时候呢去泥工的，泥工呢就是跟人家造房子，这边我们农村了，新房子造好了之后，屋里面打了一新的灶头，我们老百姓呢在灶头上画上的花，就是好看一点。就这样，我好像喜欢上画画了。在2015年的时候，我跟着我哥哥也参加了农民画培训，那么从此就是我更爱农民画了，愿意接触这幅画。这幅画呢，像我们农村啊，有很多的食堂，这几年来啊，我们鲶鱼啊的经济效益呢也很好，所以我们的农村啊越来越美丽，越来越漂亮。所以我想呢，把这个鲶鱼之父这幅画要画好画起来。这农民画呢也是我们要发扬光大，突出我们农民的景色和现在发展的美好生活和我们美好的新农村建设。我也想为自己的画画呢，这个再出色一点，就努力加油。